再一个呢，我们都以前说单食胡酱以迎王师，对吧？就说啊，这个解放军来了，我们去慰问他，拿什么？不是挑着白开水去，这个单食胡酱，那壶里面装的那个浆水，其实就是发酵以后的饮品，是吧？我刚才说了个酒酿，在甘肃和陕西有一种面叫浆水面。什么叫浆水面？浆水面就是经过发酵以后的面汤煮出来的面条，叫浆面条。那个面条是什么？酸酸的味道，是吧？然后里面放点芹菜叶子或者包菜叶子，然后放几天。这个饮品也是夏天解暑的，是吧？因为夏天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胃肠道温度低了，也很多这个酶不工作。另外呢，胃肠道温度低了以后，很多这个有益的肠道菌群也不工作，这时候需要补充一些这种发酵的饮品。